曾梦想在辽阔无垠的大草原策马驰骋的洒脱豪迈，可曾体会天穹压落云雾擦肩的壮阔。来甘南，来桑科草原，在他辽阔的怀抱里感受天地垂爱，万物自由生息。进入夏季，桑科草原一碧万顷，苍翠欲滴，好像一块天然大地毯铺展于天际，浮云般流动着片片羊群，牦牛星星点点闪动其间，像极了生长在草原上的黑白色花朵。汽车在群山绵延中穿行，微风吹过，与蓝色天际线平行的草地随风起伏，有种孤独的自由。火辣辣的大太阳炙烤着大地，由不得你眯起眼，看啥都是小小的，轻轻的。如果没有高反，你在这儿可以尽情的奔跑，也可以尽情的呼吸着毫无污染的新鲜空气，还可以露营，傍晚躺在一望无垠的草原上看星星，天很近，仿佛触手可及，或者参加热闹非凡的篝火晚会，伴随着悠扬动听歌曲，一切烦恼也会稀释变淡，很能抚慰疲惫不堪的心灵。就是这片高山上的解忧牧场，不知带走多少人的心事，只剩策马天地间的肆意潇洒和如画般风景中的自己。